我喜欢你，我爱你，我想跟你在一起。南宫，南宫离近点，我对你没意思。我不信，你要对我没意思，为什么提拔我为你的特助？你要真对我没意思，为什么你对别人都不像，却对我这么亲切？啊，我知道了，是我错了，我让你误会了。不过我确实对你没意思，我提拔你那是因为你敢说敢做，我对你亲切也只是上下级的关系，没其他的意思。西城，是不是我哪做的不好？要是我哪做的不好，你告诉我，我可以改，只要能跟你在一起，你让我做什么都行。哎呀，南宫，南宫，你做得很好，可是我已经结婚了，我们之间是不可能的。我知道你结婚了，可是你们俩并没有感情啊，要不然你也不会让他去当清洁工。西城，西城，我是真的喜欢你，只要能跟你在一起，我做什么都行，我是真的爱你，我对你的感情是真的，我什么都不想要，我只想跟你在一起。好了，南宫，你放手。南宫琉璃，你冷静点，她是我妻子，我们之间有没有感情是我的事儿，跟你没关系，请自重。顾西城，看不出来你还真把婚姻当回事儿，我就不信拆不散你和贺锦熙那个贱人。